好，时间是1:18，我们赶紧跟电竞王子玉堂先来进电话连线。午安，你好。 李正跟同志们有大家好。哇，今天早盘到现在颇为戏剧化的一个演出哎。对，没有错。其实我觉得最关注的焦点还是我们昨天谈到的这个 ABF 窄板的一个部分，因为昨天爆大量的新兴哦南电的一个部分。那当然，这两个股我们在昨天股市现场其实有难道操作难度其实非常的高哦，因为量大当冲的占比也高哦，股价波动也剧烈。不过目前来看哦，这一块的一个多头的火种依然是没有熄灭哦，因为指标。 性的个股南电，今天还攻到涨停，又再写下新高，所以说昨天看起来有一点点哦，市场比较担忧的这个爆量黑 K 拉回的，像是星星的部分，今天也出现止稳哦，守在5日线之上。再来像是3189的锦硕哦，锦硕昨天还有特别谈到，它像是更弱一点，因为昨天的一个长黑 K， 甚至在今天早盘锦硕还一度破了月均线哦，不过就在南电攻涨停之后，整个市场的买气。 还是相当强，那在 PCB 这一块，我觉得买气啊，还是持续性的有扩散开来啦，好像是比较上游的达迈，或者是比较低档的，像是金星，好，或者像是6191的金城科，其实可以发现到 PCB 产业这一块哦，目前我觉得它还是多方的一个主轴是没有改变，好，甚至是今年已经大涨一波的金相电哦，这个股价也是看回不回哦，在今天也是写下波段高哦，尤其。 这一类的强势 PCB 个股，我们常常还有个重点，就是高券资比哦。金相电昨天融券还是在增加，券资比是来到了53%哦，真的这个数字也是相当的一个可怕哦。那既然第二季赚的相当获利相当好，法人外资这一块也持续性的加码哦。原则上我觉得 PCB 这一块还是维持在多方的一个主流，它是没有改变的。 那再来，我们去看哦，像是一些比较这个财报效应的转机股，昨天在股市现场也有谈到节能的太阳能这一块哦，市场上还是有具备一定的热度，甚至像今天的航运，我就有异曲同工之妙哦，就是，长荣、阳明第二季缴出来的获利都不错哦，跟太阳能一样哦，就是说第二季有些是亏转盈，有些是亏损缩小。 但是这一类共同特点就是长荣、阳明也是这种低价低基期的个股，在今年上半年都没有涨到。那财报一公布，市场会去看，好像并没有这么糟，甚至获利的情况不错。再加上下半年是不是还有成长性的空间？所以说，自然而然会吸引市场上的买盘哦，比较勇于在这个地方去做一个积极抢性的动作。所以目前来看呢，像是长荣、阳明的一个部分。 技术面我觉得都还有利于一个多方的一个发展哦，因为整体的形态架构上来看哦，都还是有利于多方的一个部分。那太阳能这一块还是没有改变哦，指标股当然看帽底哦，今天又再度在这个尾盘部分攻到涨停哦，这礼拜5个交易日5根涨停哦，所以你可以发现到太阳能的部分就有这样的一个互相性的这种拉抬效果，像是联合再生哦，其实。 昨天有谈到联合再生形态上其实也都还蛮漂亮的哦，但是你可以看到均线的一个形态架构，今天再度带量性的一个 K 棒哦，再度去攻破前高。那顺着这样的逻辑，像是达能啊，好这种比较低档转机性的太阳能个股，因为达能是算亏损缩小哦，昨天股市现场我们有特别谈到，虽然它没有赚钱，但是亏损的幅度比市场预期来的小哦，日 K 也是连3红，在今天也在写下波段新高。 所以整体来说，节能尤其太阳能这一块，我以技术面的形态上看起来都是蛮强势的。原则上，如果你持有者，我觉得续报是没有问题。但是空手者，我觉得当然目前不是很好的进场点了，因为本周很多都涨幅已高，那可能可以静待接下来下周之后的整理，再行去做一个观察。我觉得拉回来低阶是比较好的。那另外来讲，其实在盘面的焦点上看起来，为什么一直定调，就是说。 还是有利于多方的发展，因为很多强势类的个股，他们还是持续写下新高，像是做键盘的晶圆哦，在这一次的公布出来的财报数字相当好，单季2.1亿元的成绩是大幅度的由亏转盈。再来可以看到，像是这个还有元展的一个部分哦，3669的元展，元展今天也在写下新高，外资是连续4天的一个买超，所以。 目前整体来讲，我倒认为这一块的强势形态的类股能够持续攻高之下，对于多头来讲都是一个比较具有信心面的一个加分哦。而且今天好像尾盘没有打算退却，我们看到这个涨停加速，想不到呢，在尾盘越锁越多。对，就是我们刚刚谈到这种强势的个股，真的看回不回，甚至刚刚聊到尾盘蛮多的一些个股都做点火哦，所以。
除了刚刚谈到太阳能之外，看 PCB 的电影，好，然后塑化类也是一样，像国桥的一个部分也是有财报的一个加持之下，今天股价也变高，好，做 WiFi 的3694的海华也是在第二季的一个财报的一个大幅度的一个成长利多支撑之下，股价今天也很快攻到涨停，所以昨天我们在股市现场最后来谈一个重点，就是财报成长再加上低基期的个股，好，我就是说这一波涨幅相对落后的，我觉得投资人可以从这个方向来去做一个选股。OK， 非常谢谢玉堂每天最惊心动魄的时候跟我们来进行电话连线。